老板，这碗多少钱400元。？400元。啊，对。有没有人说贵呀？人家说贵，他就请他不要过来吃嘛。1分钱1分货啊！你觉得贵就不要来吃。哦。这碗猪肚啊，每片都很好吃的。你吃便宜的就吃不到这个味道。今天我们在汕头去吃一个天价的原汁猪肚汤。老板你好。啊，你说？我来吃饭来了。听说你家有那个大碗的猪肚汤是不是？对啊，对啊，对啊。那大碗多少钱一碗呢？那一碗是400块钱。400块钱是不是？我们可以看一下吗？可以啊。啊，可以看一下。你在这里抓吧。就这个啊，这么大的这个。这么大一个猪肚是吧？里边还有配料没有啊？还有啊，有酸菜啊。啊。配上酸菜，还有这个，配上这个，配上这个。啊，这个是属于你们叫生肠是叫什么肠？我们叫双层猪粉。那给我们来一份吧。啊，这里边好多是猪肚哈。对呀。咱这一天能卖多少个猪肚啊？20个吧。20个哈，那可以哈。哦，那20个就是7、8千的。这个很简单做的。很简单做啊。老板，你做这个店做了多少年了？我在这里做了28年了。28年了哈。对。还真的是老店呢。在其他地方做了，也是10多20，总共做了将近40、50年了。啊，40、50年了。啊，这里面都是猪肚汤。啊，看。这才叫猪肚汤。这猪肚很厚哈。对呀，这是本地猪肚，新鲜的本地猪肚。哦。特别好吃。咱家就是卖点高端的都是吧？对。我看这个粽子也是好几个价位哈。粽子有最高价是60块一个。68一个是什么的呢？里面包的是鹅肝。鹅肝是吧？鹅的粉干哈。哦。这个脆肠是叫脆肠。对，这个脆肠，这个肠很脆的。啊，可以。这个肠上头了，要吃到这个肠是很少很少，少之少。啊，汕头很少有这个是吧？对，这个要专门从那个宰猪的地方专门交代。啊，就是从屠宰场拿过来的。对，有很多。嗯。猪才有。好。一条肠。啊，还用那个锅再煮一下哈。对，还要煮。加上这个原汁原味的汤。哦，原汤。哎，这汤挺浓啊。这是胡椒。哦。这是酸菜啊。哦，这酸菜是自己腌的哈。对，里面腌这个酸梅。这是老坛酸菜。嗯。好漂亮。其实这一碗可以吃5、6个人。哦。400块钱哪里会贵？啊，还有。啊，这是什么料嘞？然后就放点这个美化一下。哦，点缀一下。再放点酸菜，是不是很漂亮？漂亮，分量十足啊！你感觉它这个贵不贵？我感觉不贵啊。贵不贵啊？因为主要是味道啊。味道好是吧？对，味道好才是真的好。你吃到冻猪肚，一碗几10块钱，你感觉到没这个口味啊？潮汕那边这个猪肚是很脆的啊，不是那种软趴趴的这种。这个肚仁很厚。我们这家店的东西都是采自上等的好料啊，重于优良品质啊，所以我绝对要让客人，你的健康就是我们餐饮人的幸福哦，知道吧？健康就是餐饮人的幸福。对，老板就是追求的是高品质的食材。哎，这是坛罐的都什么东西啊？这么多好东西啊！都是老菜谱是吧？很久，你闻一下。哟，香不香？香。这个多少年了？这个将近40、50年吧。哦，将近40、50年。啊，这个怎么吃呀？这个就做粽子啊，煮熬粥啊，这个很贵的。很贵的。我不卖。像这一斤要值多少钱？值多少钱？1200元，起码1200元。1斤1200元。但是我没卖，人家需要的时候送给他。哦，你也不卖是吧？不卖，送给他。送。